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一款小让家的名将，这是马师傅给粉丝组装定制的一款名将的经典著作。尖尖的单立腕表，米白色格纹纹的盘面，刻度也是用的手工四爪镶嵌的钻石刻度，大三针也是金针设计。手表给男人带来的不仅仅是装饰，更是男人的自信。它可以拉近你与人的社交距离，所以说有喜欢的各位大哥，可以直接发信息找我去定制组装。马师傅不仅在质量上严格把控，就连机芯也给大哥用到进口的机械机芯，非常的稳定耐用，认准马师傅就对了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